演员辛芷蕾两人因参加某节目所熟识，两人也因为这个节目人气大涨，深受大家的喜爱。4月8日，赖莹莹发微博替辛芷蕾庆生，照片中两人亲密无比，大方嘟嘴玩亲亲。赖莹莹温馨祝福称：“那谁，生快，雄赳赳气昂昂的，哈哈大笑每一天。”辛芷蕾则霸气转发回复道：“套马的汉子，我们威武雄壮。”赖莹莹与辛芷蕾都是属于耐看型的女生，乍一看不怎么样，但是越看越觉得漂亮，期待两人以后的合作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